操顿上间体育班学生表现优秀，除了学生吴炳生伫标枪的好表现，顺利录取清华大学以外，学生林哲伟甲陈志成参加日前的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拢摕到金牌，并且入选亚洲青年田径锦标赛中华代表队的国手。咱道观体育会特别前往学校表扬勉励这三位学生。在学校书顶一个教练陪同之下，三位学生来接受到南投县体育会表扬。学生林哲伟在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摕到3000公尺障碍赛金牌，而且打破着保持了10多年的大会纪录。陈志成则是伫撑杆跳项目表现优秀，同款来摕到金牌。高二才开始有成绩，练到现在就是可以破全中运纪录，然后为南投县拿金牌。谢谢我的教练简龙基老师，就是没有他也没有我。这次比赛有第一名是，对自己的表现是没有到很满意，就是还可以再更好，就是自己没有把握好，但是至少有给自己没有留一个遗憾吧。对。另外，学生吴炳生国小的时阵，佮伊来拍棒球，而来接受着标枪，产生了兴趣。在教练佮老师的支持鼓励下，冒正好表现，顺利录取着清华大学。因为标枪跟棒球一样，都可以把它丢得又高又远，所以因为这样我产生了兴趣。我也谢谢我国文老师把我送来草商，然后也支持我来草商，然后让我认识了明俊老师跟易颖老师。在参加国内跟国外的比赛都获得许多好的成绩，尤其是我们的林哲伟同学也破了几次的全国纪录，我们的陈志成同学也在今年在国际室内撑杆跳比赛也破了全国纪录，我们的吴炳生同学在标枪的部分成绩也非常的亮眼。那么，关体育会专工整容着操顿上岗，表扬鼓励着这三位学生，并且希望讲代表着台湾参加6月初在韩国举办的亚洲青年田径锦标赛的时阵，会使摕到好成绩。已经把我们的体育奖金审查完毕哈，金牌选手10万块。在几天后就会入到你的账户了，所以一些的经费来我们来补助我们的选手充实他们的营养以及训练的经费了哈。要代表着咱全国去韩国吼参加比赛，咱体育会者吼，咱的罗理事长吼，甲全总干事者吼嘛，当来甲这学生啊加油甲鼓励，未来啊需要一寡出国的经验吼，这体育会来斗三工。南投县体育会表示，甲县府以及学校来合作，作为选手上坚强的后盾，会让咱安心来练习，再个比赛，自家的专业领域好来表现。记者林雨欣，差不多。